欧阳兄，展昭，你我好久不见了。欧阳兄为何挡我去路？我就是不想让你追上他。你知道我追的是何人？大宋朝廷的八王爷，皇上的亲叔叔。既然知道，那就应该明白展某必须保护王爷的安全。他的安全没有问题。话虽如此，可展某非追不可。可是我非拦你不可。欧阳春，为何不挡啊？我挡你一阵，足够他们走远了。我敬重你是条汉子，曾经有恩于我，可是如今，展昭，你相信我，我保证他不会伤害八王爷一根汗毛。你凭什么如此有把握？我认识他，他叫白小霜，是前任马帮帮主的外孙女。那又如何？更重要的是，她是八王爷的亲生女儿。哎，嗯，给。谢了。我看你是养尊处优惯了吧？还不到2个时辰，你就支撑不住了吗？太久没骑马，的确生疏了不少。太久？多久？20年了吗你？20年前你离开马帮之后，就再也没有回去过。你究竟是谁？白灵跟你到底是什么关系？等到了马帮，你就会明白了。你为什么一定要带我去马帮呢？还是那句话，去了你自然就会明白。我们该走了。好，我就跟你去弄个明白。驾！驾！驾！大人，公孙先生何以如此匆忙？八王爷府中卫士来报，那名夜闯王府的女子，把王爷带走了。什么？詹护卫已经暗中跟去，还说那名女子并没有加害王爷的意图，而且是王爷主动随她而去，不许卫士跟随。竟有此事？八王爷理应不会如此轻率才是啊！哎，大人，可要通知各地的官府，或是向圣上禀奏。暂且不要。八王爷想必自有定见。
若是惊动了皇上，或是通知了地方官府，只怕反而会引起骚乱。展护卫又怎么说？展护卫要为事转告大人，八王爷的安全，他会全权处理。那就无妨。本府相信，展护卫不会将八王爷置身险地才是。是。我已经向你保证过，他不会伤害八王爷。你为什么还要跟在他们后面？保护八王爷是包大人指派给我的任务。展某必须要确保王爷的安全。我说过，她是八王爷的亲生女儿，天底下哪有亲生女儿伤害父亲的道理？难道这你也不相信吗？不是展某不放心，是八王爷突然冒出来一个来自江湖的亲生女儿，岂不是让人匪夷所思吗？连八王爷都不知道这女儿从何而来。欧阳兄，不管是为了八王爷的安全，或者是解除展某的疑虑，你今天必须把话给我说清楚。我也不知从何说起。那就从你为何插手此事开始吧。说起这件事，跟你脱不了关系。怎么会跟我有关？你还记得来我马帮借账册之事？当然记得。要不是欧阳兄仗义相助，包大人又岂能让犯罪之人认罪伏法？可是出借账册却犯了马帮大忌，即使当时我是马帮的大当家，也难向马帮交代。如此说来，是展某连累了欧阳兄。那倒没什么，只是出于我的自愿，所以我只好辞去马帮大当家的职位，而离开马帮。协助包大人办案是我心甘情愿，可是继任人选却十分难找，既要能够服众，还要众望所归。千挑万选，老帮主的外孙女就成了不二人选。你说的，就是八王爷的女儿？不错，她叫白小霜，是老帮主女儿白灵所生，性格豪迈，武功也不错。由她接掌马帮，谁也没有异议。既然如此，又怎么会扯上八王爷呢？小霜并不排斥接掌马帮，可是她却提出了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白灵生下小霜就难产而死。再过2天是白灵的忌日，小霜让害死她母亲的人到坟前上香祭拜之后，才肯接掌帮位。害死白灵的人，他指的是八王爷？不错，八王爷并不知道白灵怀了他的孩子，也不知道白灵是因难产而死。这20年来，他从来没有回过马帮，也再也没有见过白灵。原来如此。小霜不会伤害八王爷，又不可能原谅八王爷。至于他会怎么对待八王爷，就没有人知道了。他已经去世2年了。他还这么年轻，他是怎么死的？他是怎么死的？那与你无关，你只要知道他已经无法履约，和你再战上一场。不，这3年来，战败之耻，在我脑海中从来没有消失过。难道你让我一笔勾销吗？逝者已矣，不一笔勾销，又待如何？白灵不在人世，我还可以找你。
你找老夫做什么？你是白灵的爹，他的武功得自你的真传。如果击败你，更胜于击败他。不，老夫岂是争强斗胜之人？或许你不肯，可是败给白灵，是我一生中无法消除的耻辱。如果你不肯，我欧阳春终此一生与马帮为敌，叫你马帮永无宁日。好，既然你非斗不可，老夫就代替灵儿和你斗上一斗。你用什么兵器？老夫练的是鹰爪功。这就是老夫的兵器。得罪了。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一代新人换旧人。欧阳春，老夫败了。没想到你的武功精进如此之多，连老夫都不是你的敌手。倘若灵儿在世，就更非你之敌了。当年战败之耻，你已全学，难道你还要老夫昭告江湖不成？不，战败了如何？战胜了又如何？3年前，白灵胜了我，如今只剩下一抔黄土。今日，我胜了白帮主，谁又知道3年以后，我又在哪里？欧阳春，白帮主，你说的没错。江湖人不应该只是争强斗胜，要以侠义2字服人。欧阳春却执迷不悟。白灵，3年前一战，你让我潜心苦练。今日跟白帮主一战，却叫我如当头棒喝。从今天开始，欧阳春不再计较胜败得失。今后你作何打算？可愿意留在马帮？不，我志在行侠仗义，笑傲江湖。这一点，恐怕永远都不会改变。不过，由你父女2人身上得到的教训，却让我终身受益不浅。欧阳春多有失礼之处，还请白大当家的不要怪罪。告辞。且慢，抛下过去的恩恩怨怨不论，你可愿交我白鹰这个朋友？白帮主，你虽不问，老夫也要告诉你，白灵是因难产而亡，留下一个2岁的孤女。我祖孙2人相依为命，
若多了你这个朋友，相信灵儿在天之灵也会感到安慰。好，我交你这个朋友。从此，我和马帮帮主结下了忘年之交。多年以来，在江湖上闯下了个北侠的虚名。可是，我不时回马帮，和他祖孙俩见面。老帮主告老退隐，我就接下了马帮的帮主。如今，我交还给白小霜，叫他继承祖业。今天这件事，要不是从欧阳兄口中说出，詹某还真不能相信，欧阳春和马帮还有如此一段往事。故事讲完了，我们也该赶路了，不然就来不及了。欧阳兄，此话怎讲？我怕小霜会对八王爷不利。你不是说，白小霜是八王爷的亲生女儿，她不会加害王爷的吗？那是以前，今天是白灵的忌日，他一定会带八王爷到坟前去祭奠。情急之下做出任何事情，我们都无法预料。什么？他对八王爷抛弃他们母女俩耿耿于怀，必须让他们亲自解开这个心结。这也就是我一路陪着你跟踪他们的真正原因。只有你才能阻止他伤害八王爷。老帮主跟我都不便出手。你不是要带我去马帮的吗？到这儿来干什么？我是带你来向一位故人祭拜。啊？这是白灵的坟。不错，19年前你就应该来了。白小霜，这白小霜又是何人？她是白灵的女儿。她怎么会有个女儿呢？我就是白小霜。你是白小霜？那你爹是？我没有爹。我娘在生下我之后，就雪崩而死。这19年来，你从来都没有在她坟前上过一炷香，甚至连她死了，你都不肯来看她一眼。啊，不，我曾说过我当年不能来的理由。不管你有什么理由，都没有人会相信你。我今天带你来，只有一个原因。因为今天是他的忌日。白灵，
白灵，昔日一别，竟成永诀。我再也没有想到，会有站在你的坟前祭拜的一天。你爹究竟是谁？他可知道你娘所为他遭受到的不幸？我说过我没有爹。好，让我这样问你吧，是谁让你娘怀上身孕的？在你娘难产之时，那个人可曾来探视啊？那个人可曾有愧疚之心？那个人在抛弃我娘之后，从来都没有出现过。像那么薄情的男人，根本就没有心，又怎么会心怀愧疚？马帮耳目，遍布天下。要找一个人又有何难？难道白大当家的就这样轻易放过他不成？我爷爷对他恨之入骨，从来不许任何人在他面前提起。如此说来，又如何让你娘在九泉之下瞑目呢？我会让我娘瞑目的，我也会让那个薄情的男人得到报应。你能够找到他？我不仅能够找到他，我还要让他在我娘的坟前以死谢罪。如今他人在何处？如今他就在我娘的坟前。你是说我是你爹？我说过我没有爹。今天我就要拿你的性命祭奠我娘的在天之灵。你就是我的女儿，小。住口！你没有资格说这种话。你从来都没有尽过一个做父亲的责任，你甚至都没有好好的对过我娘。你凭什么这样一走了之？你凭什么将她抛在九霄云外？当我娘为了生我奄奄一息的时候，你竟然还依然在那里当你的八王爷。当我娘离开人世间的时候，你都不肯去她的坟前为她祭拜。你凭什么让她不顾一切的以身相许？像你这样的人，还凭什么可以活在人世间？我不知道，白灵，我是真的不知道。我不知道她怀了我的骨肉，我更不知道她还因此而死。若早知道，我会不顾一切来找你的。不要找理由，这不过是你担心死在我剑下找出来的借口。不，我不是在找借口，我是真的不知道。不管你信或者不信，如果你要对我动手，
我不会有半点闪躲。就凭我的武功，就算你想逃，也逃不掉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？如果你真的要我一死偿命，你就动手吧。好，今天我就替我娘除去你这个无情的负心汉。战护卫，王爷受惊了。展昭，谁叫你插手我们的事？展宝在此，休想伤害王爷。战护卫，你的确不该插手此事。王爷，展昭，你都听到了，此事与你无关，还不赶快让开！你们的私事我不应该插手，可是天底下哪有亲生女儿杀害亲生父亲之理？光凭这一点，展宝非管不可。我就不信你能挡得住我！住手！爷爷，白老当家，小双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爷爷，我要拿他祭奠我娘的在天之灵。你明知他是你爹，你不能杀他。爷爷，他不是我爹。如果他有半点人性的话，就不会在我娘死的时候都不来看他。他不能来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准他来，更不准他来上坟。死者为大，我们不该在这里惊扰灵儿的灵魂。回马帮去，让我们把这20年的恩怨一次说清。不错，这里正是当年你来马帮之时的住所。当年的一切由此开始，也该在这里结束。爷爷，我在等你说清楚，为什么我不能杀了他？那你就必须了解当年他来我马帮的情形。我不觉得这些陈年旧事和这件事有什么关系。不，有关。没有当年，就没有今天，更不会有你。当年，朝廷为充实军备而购买军马，马帮虽为江湖，却也为朝廷尽点力。于是，当年的八贤王就亲自前来马帮。
你没事吧？多谢姑娘相救，在下安然无恙。他们这些人来自西夏，他们是不想让你买马。姑娘怎么会知道的？我是马帮的人，白大当家是我爹，我叫白灵。这边请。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八贤王一路辛苦了，老夫白鹰未曾亲自迎接，还请不要怪罪。白大当家的好说，若非马帮搭救，在下早就命丧西夏伏兵之手了。八贤王为朝廷前来买马，大宋的军备因此而充实。日后两国战争对西夏当然不利，只是他们绝对没有料到已被马帮探得了他们的阴谋。这都是白大当家的领导有方，同时，白大当家的又肯为国为民贱价出售马匹。赵德芳在此代表朝廷，向白大当家的当面致谢。万万不敢！啊，请坐。八贤王乃是大宋皇室王爷之尊，白鹰一介江湖草莽，没有大礼参拜，以示失礼，又岂敢当八贤王一个谢字？朝廷礼制本就不急于江湖，同时白大当家的愿意为国为民，协助朝廷充实军备，实属难得。在下也不敢以王爷自视，请白大当家的以朋友论交。好，的确不愧为八贤王，白鹰由衷佩服。不过挑选良驹还颇需时日，还得请八贤王在马帮委屈几日才行。西夏行刺阴谋不会轻易放弃，在此期间，八贤王的安全当由我马帮负责。灵儿在。八贤王的安全就交给你了。是，包在我身上，只要有我在，谁也动不了他。小女白灵武艺高强，除了保护八贤王之外，也可利用空闲之时充作向导，看看西北的风光。那就有劳白姑娘了。哎，如果你真的要和江湖人交朋友的话，那不能那么客气啊！你可以直呼我的名字，叫我白灵。是，在下恭敬不如从命。这就是当年的情形。你娘就在那时和王爷相识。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？挑选良驹，的确费了不少时日。朝夕相处，日久生情。我和白灵，竟然在不知不觉中逾越了该有的分寸。白大当家，这也是我永远无法弥补的愧疚。唉。这也是当年老夫不肯原谅你的原因。各位，请听展昭一言。江湖儿女不受礼教束缚，白灵出身马帮，个性豪爽，敢爱敢恨，那是理所当然。他对王爷情有独钟，才会甘心情愿以身相许。倘若我们用世俗眼光去评论于他，展昭认为，这不但看轻了他，更玷污了他和八王爷一段刻骨铭心的情缘。怪只怪我娘任人不亲，一番情谊竟然交给了一个薄情寡义的负心汉。小双，爷爷，我没有说错。他离开马帮之后，从来都没有回来看过我娘，这不是薄情寡义是什么？不，他来过，只是当时你娘已经怀上了你，
白大当家的，你为何不让我见他？不是我不让你见他，而是他不愿意见你。为什么？不为什么，王爷，我倒要问问你，为什么要见他？马帮协助朝廷购买军马是公事，老夫要他保护你的安全也是公事。王爷怎会如此有失分寸？白大当家的，你不必再说了。你是当朝的王爷，我是马帮的帮主，彼此都不能失了颜面，所以老夫才避开外人。不过老夫要慎重地告诉你，从今以后马帮不欢迎你，老夫也不准你再来找白灵，否则休怪江湖人不识王法，不知轻重。白大当家的，王爷请自重，白灵不想见你，老夫也不打算向你追究此事。不过你必须立刻离开，永远不要在我妇女面前出现。你请吧。他走了，走了，那就好。灵儿，虽然你不许爹杀他，可是难道你自己就这么算了不成？爹，这是我自己心甘情愿的。女儿本来就没有打算让他负责。他来自皇室，而我却来自江湖。我们俩门不当户不对的，这样下去是不会有好结果的。爹可以逼他把你娶进王府。不，爹，我了解他，不用你去逼他，他也会把我娶回去。可是我自在惯了，我不可能去过那样的生活。那样对他，对我，对我肚子里的孩子都没有好处。可是你，日后你如何再嫁给别人？爹，女儿不想嫁人，我只希望可以平平安安的把孩子生下来，我们祖孙3代可以在一起好好的过日子，就足够了。你真的这么看得开？这不是能否看得开的事。爹，能怀上他的孩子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我不在乎别人是怎么看的，我只知道我爱这个孩子，并且我会把他好好的抚养长大。爹，这才是女儿真正想要的。唉，你的想法始终与人不同。既然你早已下定决心，爹就一切依你。原来那时他就已经怀上了小双，那就是他不肯见我的原因呢。不错，灵儿一向有主见，老夫也知道，对他勉强不得，只好由他。好，就算当时不见他是娘的主意，那为什么娘过世之后，他还是不肯来？小双，那是爷爷不准他来。爷爷，如果他像娘对他一样那么好，就该不顾一切的过来看他最后一面。不，
他也曾经试图要来。白大当家的，不，我必须告诉小双，这个责任不该由你来扛。爷爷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娘生下你之后，犯了血崩之症，临终前不顾我的反对，派人去通知他。而我突然之间失去相依为命的女儿，于是也失去了理智。快点！是，驾！吁！怎么不走了？有人挡住路！白大当家的，回去！白大当家的，回去！白灵他，我不许你去看他。不，我要在他入殓之前见他最后一面。他是因你而死，你还敢去打扰他？因我而死？他究竟是怎么死的？你不必知道，你也不准去看他。连在他的坟前焚香祭拜都不行吗？不行！若是我非去不可呢？我就杀了你！你就是杀了我，我也要去。好，到来！是。老夫以此钢刀为誓，只要你不立刻回京，老夫不但要杀你，还要倾我马帮之力与朝廷为敌，让你赵家天下从此灭绝。如违此事，如同刺刀。当年因灵儿处死，悲伤过度而铸下大错，造成今日你父女之间永难弥补的裂痕。追根究底，都是我的错。小双，希望你能原谅爷爷。爷爷，我不怪你。白姑娘，八王爷与令堂只有爱情，并无怨恨。如今你也该认父归宗了吧？小双，我不会认你。这19年来，我只有爷爷，只有欧阳叔叔，只有马帮的弟兄，我没有爹。小双，爷爷，你不能在我恨了他那么多年之后，让我突然接受他。我做不到，我做不到。小双，老夫实在没想到会成为这种局面。不能怪他。若要让小双认我这个爹，就要靠我自己努力去争取。唉。